大陆东北地区目前最低温已降到摄氏零下30多度，这辆开往漠河的火车遭遇暴风雪，列车门口及风挡处积雪严重，列车乘务员在深夜清理积雪，一不留意门就冻上了，要用力开，大力推，使劲撞。咱们的车越往北啊，它的雪越大呀，就得勤扫，看够了这车门，一晚上得扫15-16次的。我们是从福建过来的游客嘛，想去漠河看一下，看一场大雪。窗外虽然非常严寒，但是在车厢里面感觉到非常踏实的温暖。感到温暖的还有成都动物园的猴子们，在园方安装的暖炉上爬上爬下，舍不得离开。工作人员提供取暖器、保暖垫、电热毯，让50多种亚热带动物好过冬。氧气动物像是鳄鱼，则是泡上了温泉。动物园这边供了很多保暖设施，但我看他们更多的是喜欢在一起抱团取暖，很有爱感觉。各地冬日美景吸引许多游客前去观赏，黄河壶口瀑布出现冰挂美景，奔涌而下的河水如万马奔腾，飞溅的水在两岸凝结成冰挂，仿佛童话世界。安徽九华山景区雪后出行，满山古松被冰雪包裹着，游客按快门拍下美景。四川重庆降温降雪，多地出现雾凇云海景象，海拔2000多米山上已进入一年中最佳赏雪期。由于凝冻来袭，西南各省市公路结冰厚度达3厘米，各地出动扫雪车撒盐除冰。贵州道路由于结冰导致10辆汽车相撞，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记者金楚清综合报道。